你好，欢迎收看11月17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花莲县议会定期大会在17号是由县员李正文提出了县政总质询，他表示八哥外来种鸟类影响到花莲的生态浩劫，要农业处拿出办法来移除。另外，针对县府办理各乡镇施工所新办事业计划，要能够参与说明会，法律上的问题不要让合法通过的大型建设影响到进度而引发了民怨。同时，李正文他也针对竹屿友善环境政策，希望县政府多加用心。由于饲主弃养八哥在花莲自行繁衍之后，数量也越来越多，造成地方的生态浩劫。县员李正文希望县府农发处能够做好防治的工作，不要让外来种的鸟类影响到花莲的生活。另外，针对地方推动重大建设，在办理新办事业计划的时候，各区市首长能够参与提供法令建议，才不会引发不必要的误会。至于推动竹屿老师们，也希望营训处能够为竹屿老师提供一处友善的环境。我们外来种的八哥影响生态，造成我们生态的浩劫的这个议题，希望我们的农业处能够在这个移除的工作上面和这个保育的工作上面有一些积极的作为跟态度。再来，针对新办事业计划的部分，发觉我们的主办新办事业计划的相关的目的事业机关及处室，在签办所谓的新办事业计划的意见的时候，只是消极性的书面的签办意见，并没有实际去参与这个所谓召开地方说明会的列席的部分，以至于这样的一个说明会，地方的说明会已经沦为所谓的橡皮图章式的流程，其实不是我们在地的居民或者是事业体所乐见，就像所谓的普丰机场的这样的问题，没有把所谓关键性的相关人一起邀请到，更甚至这个主管目的事业机关的局处也未到场去参与这样的一个说明会，因为地方的民众在想要了解相关法令的时候，事业体没有办法回答，只有我们的目的主管事业机关局处室才知道法令的问题。所以就像我刚才说的，有这样的一个被橡皮图章式的流程的这样的一个流于形式的这样的一个过程而已，也造成了事业体跟在地的民众负面的一个交恶，呼吁我们的整个花莲县，我们县政府移民处，在这个竹屿的建立所谓的友善环境的部分，能够积极的依据我们这个我们竹屿的发展法的相关规定，去尽力积极的去建立所谓的友善环境。以上是这一次定期会本人针对我们县府工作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讨论。县员李正文表示，花莲原生种的八哥都被外来种的鸟类来侵害，也请农发处能够针对设计方式来订方案来除害，或是透过野鸟协会来通报来遏制花莲生态的危机。记者周文华报道。